开了肉皮，我看到我先生坐在那个床那边，然后坐床上，我的那个秀美呢跪在地上，他趴在那地上的地方一直哭一直哭，那我就躺在那里。还有我看到我的管家，他在那个楼梯那边抱着吸尘器哭。那后来我到了下午，就跟他讲说：“哎呦，春兰，你为什么抱着吸尘器在哭？”啊，你怎么知道？我说：“因为我看到啊。”他说：“啊，你是鬼哦，你那时候不是在那个床上吗？”有些人只看到亮光，那有些人通过隧道，那有些人就可以开会遇到某一些经验，譬如说遇到有声音跟他讲话，然后沐浴在光里面。那好，有些人有回顾一生，但并不是每个人都有。那有些人有走到所谓的边界，哦，然后有声音问他要不要回来，哦，类似这样的，每个人不一样。有一个心脏学家曾经做过一个研究，他昏迷的时间越久，体验的项目越深。观众朋友好，我是孟翔，欢迎收看《台湾启示录》。古今中外呢，人对于死后的世界存不存在是充满好奇的。如果死后真的有另外一个世界，那会是一个什么样的世界呢？在医学上面呢，有一种所谓濒死经验，这种现象的名称呢，是雷蒙·穆迪博士在1975年当年所写的一本叫做《来生》的书当中所造出来一个新的词汇。它指的是当一个人的生命呢处于极端的状况，比方像是生了重病，或者是发生了严重的事故而濒临死亡的边缘，历经了九死一生，恢复意识之后，那么所述说出来不可思议的印象体验。这些人他们的肤色也许不同，宗教信仰不同，教育程度不同，但是他们在鬼门关前走了一遭，醒过来之后所描述的经验，竟然是那样子不可思议的类似。比方说他们都看见了一道的强光，他们都看见了自己灵魂出窍，然后看到病恹恹的这个身体躺在病床上，甚至呢还可以清楚地听见病房里头的所有的对话。醒过来之后呢，转述给家人听，把大家都吓了一跳。而这种所谓的濒死经验，究竟是一种单纯的生理反应，还是足以证明灵魂的确存在的事实呢？我们来看资深记者简维宏、林家发的报道。那晚上的话，会听到叮叮当当的声音，就是铁链拖地的声音。后来事后才知道，啊，那可能是牛头马面链。我只要有听到这种声音的时候，我就会问护士有没有病友，怎么，然后今天少了会。就看到我自己的背影起来了，往哪里呢？往一个非常大、非常大的光。很强很强一个大荧幕，我就可以看到说整我所眼睛所看到的全部是变成一个大荧幕，而且那个荧幕是充满了强光，整个人就是我不要死这三个字都在飘的时候，我已经出去了，然后就眼睛张开的时候发现到下面的人这个姿势，上面的人是这样的姿势，就是好像一个飞机这样刚好这样重叠。我看着他，他看着我，可是他是没有姿势的，因为很多医生在急救在店里。三个背景完全不同的人描述他们在鬼门关前走一遭的经验，结果竟然是如此的类似。难道说死后的世界真实存在吗？艺人薛之正几个月前因为多重器官衰竭，他一度生命垂危。薛之正说，当时他躺在医院的病床上，他看到了牛头马面。你要我分辨什么是事实，什么是梦幻，我已经分辨不出来了。我看的时候，那时候我确定两个人来看我，看我病。那我那时候身上插7根管，喉管、鼻管，那个颈动脉，两边打洞，洗肾的那个叫肾管，然后尿管、粪管，7根管子。点滴不算死，两只手两只脚都有点滴。可是我那时候呢，在跟这两个人对话的时候，我身上都没有管子，我还很精神的坐起来跟他们讲话。所以说，你说到底是梦还是直接看到，不确定。那我晓得那两个人就是牛先生跟马先生，我还可以跟他们哈拉，可是一直哈拉到大家都很开心。最后他问我一句话，我惊喜。他说：“哎呦，那你状况还不错，可不可以下床走路？”
我那时候才惊觉意识，干嘛叫我下床走路？你想带我去哪里？我马上说不行，我现在身体还不行，哦，我还在医疗当中，然后就下去。随着病情的逐渐恶化，薛志正说他已经分不清楚，他以为自己看到的画面究竟是不是幻觉。还在怀疑的时候，眼前的画面越来越真实，越来越诡异。最后，薛志正说他看到自己灵魂出窍。接到病危通知的时候，病危通知上是败血症，肾急性衰竭，呼吸功能不全，然后其实事实上那时候肺只剩下10公分见方。我醒来的时候问我老婆第一句话是我睡了多久，5天，所以在5天之中梦到牛先生啊、马先生啊，甚至于西洋的穿黑衣服拿镰刀的，还有这些画面我都看过，所以我醒来了以后就不愿意再睡了，那会怕极其压力的一个反应，才能个人会有一些所谓的去人格化现象或去真实感现象。比起清醒以后又开始接受洗肾的时候，那天也是一直高烧当中啦，那个在洗肾，那天呢，那一般人的话，濒死是灵魂出窍，然后看到自己，对不对？我是相反，我是在床上，看到天花板上还有一个我，你知道吗？我就急了，还没到时间，你赶快回来。赶快回来，然后叫了以后开始叭叭叭叭，洗肾机又开始作响，然后护士啊医生就起来帮我弄完了以后，哇，在下我学那个洗肾管压住了，你知道吗？灵魂出窍是很玄妙的事情，经常成为好莱坞电影的题材。在《索命麻醉》这部电影当中，男主角手术之前进行了麻醉，理论上麻醉生效之后，外界的事物他应该是一无所知的。但是电影中他除了身体无法动弹之外，意识清楚，他亲耳听见手术房内医生和护士的对话，最后甚至灵魂出窍。在现实的世界里，经历过濒死体验的赵翠慧说，他的经验就像是电影中描绘的情节一模一样。我离开了肉体，我看到我先生坐在那个床那边，然后坐床上，我的那个秀美呢跪在地上，他趴在那地上的地方一直哭，那我就躺在那里。还有我看到我的管家，他在那个楼梯那边抱着吸尘器哭。那后来我到了下午，就跟他讲说：“哎呦，春兰，你为什么抱着吸尘器在哭？”啊，你怎么知道？我说：“因为我看到啊。”他说：“啊，你是鬼哦，你那时候不是在那个床上吗？”我说：“乱讲，我不是鬼啦，我是仙啦，哈，我就是看到了嘛。”我看到，还看到楼下的花园，看到喷水池，我都看到大家。那到底，然后我又看着看着，我又回去了。许多国内外权威的医学杂志都曾经刊载过关于濒死体验的研究报告。从1970年到今天，有超过100篇以上的研究论文研究所谓的濒死经验。这些经历者所感觉到、所看到的是一种幻觉还是真实的体验呢？没有人能够给一个肯定的答案。不同的医学专家们试着从自己的专业领域出发，解释所谓的濒死体验。一般来说，它有所谓的 common 的 component， 就共同体验线，它不是每个人都有。有些人只看到亮光，那有些人通过隧道，那有些人就可以开会遇到某一些经验，譬如说遇到有声音跟他讲话。然后沐浴在光里面，那好，有些人有回顾一生，但并不是每个人都有。那有些人有走到所谓的边界，哦，然后有声音问他要不要回来，哦，类似这样的，每个人不一样。有一个心脏学家曾经做过一个研究，他昏迷的时间越久，体验的项目越深。是幻觉，一般来说，我们分两种，第一种，他看到是个不规则的形象。举个例子，他看到很厉害的闪光，哦，看到个很亮的星星。另外一种是非常有形象的一些老朋友跟他在喝茶聊天啊，哦，聊天到聊到一半哦，他弟弟又来找他，这些非常明显的话剧性的影剧性的现象，我们叫它是属于第二种。
是不是幻觉？精神科医师还有一项认定的依据，那就是濒死经验者，在多年之后，如果还能够重复并且具细明义的回忆当年濒临死亡所经历的一切，那么幻觉的可能性就会降低许多。以赵翠慧的案例来说，她在1999年疑似罹患了肺腺癌，因而有过濒死的经验。不管时间过去了多久，赵翠慧回忆当天的情境，仿佛是历历在目。那他们就拿了一个大枕头，就放在我的那个头下面，就开始摇一下，这下可精彩。他这样抽一下的时候呢，我前面的骨头开始感觉这前面这个肋骨就要开始，你看好像噼里啪啦噼里啪啦掉了几块，就裂开了几块，不痛，没有任何的痛的感觉。然后呢，我就在想说，好，这一定就是死亡，因为我已经病了那么久了，我想说大概这就是开始进入死亡。一躺的话，发觉就不对劲了，就整个瘫掉了。那他也要想挣扎起来，看到底怎么样啊？可是也没办法，我们把他扶起来，他也想说扶起来给他喝点水哦，看看都没有办法。濒死的病人，他实际上也告诉我，当我心跳停止的时候，我看到什么？当我呼吸困难，我喘不过气来的时候。我看到什么？当我没有血压的时候，我会飘出来的，怎么样？这个都是一个生命现象，面临到非常严重的威胁所出现的现象。他自己认为看得到的，但是别人看不到的现象，这个现象我们称呼它为视幻觉。面对死亡，赵翠慧心里早就已经有了准备。当时她并不知道什么叫做灵魂出窍，也不晓得什么叫做濒死体验。她只知道她的生命似乎已经走到了尽头，她准备迎接死亡的到来。我突然间看到什么？看到我自己往前，就我离开了，因为我是躺在床上嘛。可是我就看到我自己的背影起来了，往哪里呢？往一个非常大、非常大的光，很强、很强一个大荧幕。我就可以看到说，整我所眼睛所看到的全部是变成一个大荧幕，而且那个荧幕是充满了强光，那个光呢，你可以觉得它比太阳光要强1000倍，你知道，可是你可以看着它。然后呢，我就开始走到那个光里面去。我最记得就是那个时候，我就这样子用很用力的这样说，很用力的想，我要回来跟大家分享，所以我就吸了一口气。我就跟我的肉体连在一起，我的邻居大家哇就哭起来，因为他们觉得我咽下了最后一口气，你知道吗？吵死了，在我旁边这样哇就哭了。那可是我已经太累了，我也不理人家了。然后听说我就睡了半个多小时，我就醒过来了。当我醒过来的时候，就有很多的好朋友来到我的身边啊。我最记得我姐姐问我讲说，你的感觉是什么啦？你那种的感觉，我说我好像知道我是要回来带你们怎么样回去的。哦天哪！从那以后，那些好朋友都不再跟我见面了，大家都怕我要回来带他们回去的。赵翠慧重新活过来了，她的病情在往后的几年逐渐的好转，生活步调也恢复了正常。唯一不同的是，赵翠慧在生过一场大病之后，她变得疯狂的热爱阅读，什么书她都想看，而且是过目不忘。我就是不信啊，我当时就是不信啊，我就说怎么可能会这样。所以我们当时就给他做一些，他真的都记得了。我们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他就是会记得这个叫什么名字啊，而且记得就不会忘了。有些人记忆就变得很好啊，记忆就变得很好，好到你无法想象啊。我变成可以日以继夜的读书，就是说一本书哈，我可以看得非常仔细，我不会像以前一样这样，觉得自己聪明啊，前面后面看完毕，中间看两章 ，OK， 这本书我读完了。不是，我现在是每个字每个字读，而且还很可怕的事情，我不至于说过目不忘，可是我也过目难忘。我看了书以后就很容易就记起来了，而且我像我十几年前读的书，就十年前读的书，像我就是濒死之后我读的书，你跟我在讨论什么时候，我可以告诉你在哪里，我大概都已经很清楚。美国曾经出现一个卡车司机，然后他不知道出现的什么状态，有过濒死体验，但他回来之后，他脑中一直出现一个他看不懂的符号。他看不懂的话，当然他很纳闷，他也很困扰。
觉得这是不是幻觉或怎么样。那有一次他实在是没有办法受不了，他就跑去图书馆找看看有没有那个图案，结果发现它是一个数学的方程式的图案。那个人后来一个卡车司机变成物理学博士。大概5% 左右他会发展出一些特殊的能力，那至于哪里特殊或者是说为什么会这样，我们也不知道。现年53岁的邱靖淳也是5%的其中之一。40岁的那一年，他经历过濒死体验之后，身体也出现了令人匪夷所思的改变。他声称他可以清楚地看到许多未来即将发生的事情，他有了所谓的预知能力。以前小时候本来就有的那一种感觉的那种感觉，在每一次回来都变得强烈，越来越强，是真的越来越强。那一次到最后问我那一件事的时候，后来我只要想看，眼睛睁开，我可以看到国外的任何一个地方，包括我先生的那个同事。我跟他讲，你去你会发生事情，所以你先不要去。可是因为他是外派，给我去，把瓦斯爆炸。当一个军人啊，我一句话，我很铁齿，我听你在唱歌。我有一句话，听你在唱歌，我根本不信，我根本不信。那是到后来慢慢一点多的这个事迹的一个验证以后，哎，我才哎，这是真的呢。其实他现在经常我们要地震之前，他就会有晕眩，他也感觉到晕眩，晕眩而且是很严重，啊，莫名其妙就这样晕眩，就恶心想吐了，那就根本没办法支撑，都要休息，要吃药，要可能要严重一点，可能都要去打针了。那是没多久，就是因为天数不一定。也可能一两天，也可能当天就地震，就有地震了，然后就发生，就有新闻报，因为不是就我们台湾，而是报国外的一个地震，然后一看新闻，它真的爆了，然后没多久它就又好了。前一个月他就跟我抱怨，他说见到看到那个东西，他就跟他抱着他去呐喊，他会开始有一些佛系的能力预知。那预知这个大部分的预知都是马后炮骗人的，可是我们当时确实有看到有一些人他在他的日记上记录我们台湾的921地震，那连日期都差不多的，几乎都在那里。事实上，邱靖淳从小身体就有许多的肿瘤和结石，经常引发败血症以及气喘，医院的病危通知对他来说几乎是家常便饭。在他的成长过程当中，他和死亡的距离总是那么的接近。24岁的时候，我为什么会特别记住？因为我看到我爸爸。我爸爸那时候我在开肺部，我爸爸来了3间总医院，我妈妈一直哭，拜托我爸爸来救我。我爸爸来，真的来了，站在我妈妈旁边，然后我看到他，他叫我不要出来，出来。赶快回去，不要出来。他的意思叫我回去身体里面，叫我不要出来。我每一次回来的感觉就是，我还有很多任务要做，所以我必须要很珍惜时间。我觉得我的生命跟时间在拉近。欢迎回来节目现场。10几年前呢，好莱坞曾经拍过一部电影，这个片名呢叫做《别闯阴阳界》，剧情是形容一群非常顶尖的医学院的学生，他们想要探知人类死亡之后呢，究竟有没有另外一个世界的存在。于是他们利用这种电子仪器呢，暂时停止自己的心跳，让人处于短暂死亡的状态，然后呢，再将实验者给抢救回来。有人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想起了童年时的噩梦，有人想起曾经犯下的错误，还有人不断地看见父亲的亡魂。而这部电影最后的结论是呢，有些界限是不该跨越的。而在现实的世界当中呢，也的确有科学家，他们想要透过科学的方法来探知神秘的死亡世界。他们有什么样最新的发现吗？继续是资深记者简维宏和郑脸的报道。
这部电影《别闯阴阳界》故事情节描述五个优秀的医学院学生大胆地想要跨越生与死的最后界限，他们尝试以电子仪器暂时停止自己的心跳，探寻死后的世界，然后再由同伴进行抢救，从鬼门关返回人世间。 Up to 360, clear. Nothing, I can't hear anything. 这是11年前的电影了。随着医学科技日新月异，人类真的有可能透过科技的辅助一探死后的世界吗？心跳停止你不一定会有，不是每次停都有，有时候有有时候没有，那至于什么时候会有什么时候没有我们不知道，那哪些人会有不知道，出现的比例大概三分之一啊，可是这个数据也后来也没有追踪，所以现在所有的数据都是推估出来的。林更新是国内目前少数研究濒死经验的精神科医师，他说科学尚且无法揭开死亡神秘的面纱，但人类太想知道答案了，于是催眠也成了另外一条途径。那我们回到更早一点，去到你今生临死前的三分钟，1、2、3。刚有提到一个波及状况，你记得吗？有。你记得那个是什么样的感觉？什么样的感觉？那沙龙帕是粘在手上，然后像用力扯下来那种感觉，就类似那种很像那种感觉，对，那就是那样子有刺痛的那种感觉，只是那个面积可能很大，这样子整个撕下来。多数的时候，其实大概80%的人在催眠中可以体验濒死的经验。那这个体验的课程呢，多数都可以引导学员，它是一个团体引导。他可以引导学员进入前世的生命里头体验，同时去领会一下他临死前他的感受是什么。那经过这样的引导，其实有助于他对生命的理解。为什么我说可以这么样的真实，不排除想象的原因，是因为目前没有任何科学证明它是真的，就是你在催眠中看到、听到、感觉到的是真的，但是也没有任何科学可以证明它是个假的。所以我觉得这一部分都还在研究的阶段。除了灵魂脱离之外，许多濒死经验者在他们所经历的过程当中，经常会看到他们所信仰宗教的神明以各种不同的形象来出现，并且还会给予他们指令。事实上，有医生发现用电极来刺激大脑也会有类似的反应。用电来刺激大脑某一个视觉的区域上，是可以出现这种幻觉。有些人看到他老朋友，有些人他觉得他看到上帝，所以他大脑受了刺激的时候，他会出现幻觉，但是幻觉并不是一定固定的形象。华盛顿大学有一位教授，他曾经写了一本书，叫做《上帝住在哪里》，就住在大脑的某一个区域，因为他那个区域就是容易出现灵性的经验、宗教的经验，那包括所谓的脱体的经验。所以他们甚至还给他取一个名字叫做 God Zone， 就是上帝之区。用催眠的方法，也许我们引导一个人看到上帝的时候啊，然后如果他去照那个脑波，也会发现那一块有了感应。所以在催眠中，其实很多人哦，他会看到跟他信仰不同的神，或者他只看到一团光，但是他知道那是一个比较高等的生命能量体。Flatline。